大家好，今天呢给大家讲一个5C 时间不走，蓝牙 WiFi 打不开这样一个故障的维修。首先我们来试一下这个故障机，我们打开这个蓝牙试一下，蓝牙是打不开的，然后这个故障机呢时间也不走。然后我们关机，然后把它拆开之后呢，进行一个维修。好，我们把这个屏蔽盖呢已经拆掉了。拆掉之后呢，等主板稍微冷却一下。好，我们下一步呢是给这个电源除一下边胶。这个故障呢和我们电源有关，是电源下面两个点呢，断线了。然后我们要进行一个飞线。首先呢，我们要把这个电源呢拆下来。除完边胶以后呢，我们把这个电源用这个风枪呢把它吹下来。吹这个电源所使用的温度呢是330度左右。然后我们用这个刀片呢把它撬起来，撬下来。撬下来之后呢，我们把这个电源下面的这个焊盘呢用烙铁拖一下。好，拖完这个焊板之后，我们用吸湿带呢把上面的这个胶呢除一下。我们这里所用的除胶的方法是吸湿线吸湿带加烙铁。我们用这个吸湿带加烙铁的方法把上面的这个胶呢磨掉。然后我们一点一点的把上面的胶呢用这个吸湿带呢把它磨掉。磨的时候稍微小心点，小心不要把焊盘弄掉了。磨完之后呢，我们把这个上面的这个焊油用这个棉花呢擦干净。接下来我们除一下这个芯片上面的胶。芯片上面的胶我们是用这个铲刀呢把它铲掉。芯片放到这个托盘中央的这个凹槽内部，然后我们用这个铲刀呢一点一点把上面的这个胶呢铲掉，然后把这个芯片四边的这个胶呢用这个刀片呢稍微轻轻的刮一下。好，下一步呢我们给这个芯片直一下吸。直吸之前呢，我们把这个钢网上面的焊油刷干净。直吸所用的温度呢是280到330度，这个温度范围之内都可以。电源支好之后呢，我们要在主板上面，在主板电源的 P1 角和 N1 角呢要飞2条线。这台机器的这个故障是正常使用造成的。这个是5C 的一个通病。那么这两个点呢，在正常使用的时候它并没有掉点，但是它很容易自己呢就会开路断线，所以这两个线呢我们要重新飞一下。
飞好之后呢，故障即可排除。飞好线之后呢，我们把这个电源安装到主板上面。安装电源所使用的温度呢是330度。安装好电源之后，我们装机试一下功能。按开机键开机，然后我们测试一下，看蓝牙能否打开。OK， 蓝牙可以打开。然后我们再测试一下 WiFi， 看一下 WiFi 能不能打开。WiFi 也可以打开，故障排除。好，今天的课程呢就先讲到这个地方，谢谢大家。